在火箭军某新兵训练团授衔仪式现场，即将退休退役的老兵亲手为新兵戴上军衔，在见证他们成长蜕变的同时，也把使命责任传递给新战友。作为一名老兵，我们把岗位传给他们，把责任交给他们，这既是一种精神传承，更是对新战友的衷心祝愿。授衔仪式后，新兵们展开步枪分解结合、刺杀操等科目展示，检验训练成果。我肩上的这道管，这是我期盼了21年的荣光，我特别的高兴，特别的激动。作为新时代00后的进步青年，我应该脚踏实地，努力奋斗，干出我们新时代革命军人的好样子。在新疆博尔塔拉区分区，新兵营邀请部分新兵家长来到军营，共同见证这一重要时刻，让家人为新兵戴上军衔。今天来到这里参加孩子们的授衔仪式，我的心情非常激动，也非常的自豪。感谢部队给了我们这次见证孩子们人生中意义非凡时刻的机会。希望孩子们在以后的军旅生活中拼搏努力、刻苦训练，用自己的青春年华书写出无悔的青春。军衔是光荣和梦想，更是信仰和传承。军衔上金灿灿的一道管，承载着从军报国的责任，矢志强军的担当，更代表着有志青年们青春无悔的选择。在新疆疏勒县烈士陵园，新疆军区某工兵团为新兵们举行了一场特殊的授衔仪式，通过祭奠英烈、参观军史馆，进一步树牢新战士扎根边疆、奉献边疆、建功边疆的信心和决心。今天我站在革命烈士们用生命托起的土地上，佩戴上军衔，我感到无比的光荣。在今后的训练中，要继续用青春和热血为雪域高原再添一分清澈的爱。